Two 五加成，欢迎来到明星特别任务直播间。今天来做一只机智的猫吧。一句就是没有让我失望，而且说比我期待中要好，我还蛮开心的。有啊，都在跟公司商讨中。我希望最希望是十月底、十月初会有第二首歌跟大家见面。身高给我长十厘米啊！性格放排第一吧，嗯，然后盐饭也给他们地位排第二。展示最近发的朋友圈。我刚发的就是我刚发微博的照片，请展示最近网购的三样东西：游戏机的、口袋妖怪的、游戏卡、月饼。我给公司的同事买的。五元的吗？不是，泡沫轴跟那个瑜伽垫，然后就是手套、植物床垫。展示一个不为人知的个人机。这个你们可以吗？你们应该不行吧？猫爪，他们说猫爪。可能你有猫的属性吧。具体描绘最近一次心动的场景。我在纽约去拍 MV 的时候，我看到你的衣服，很心动，真的很心动。然后纠结了一天，就晚上没睡着，还是没有放弃了。最后是理智跟贫穷战胜了自己的欲望。没有问题，可以难得到我。很多人说不过吧。只想做只温顺的猫。放空睡觉大脑不想被人打扰只想做只温顺的猫你们真的喜欢吃五仁月饼吗说实话不能那个其实不喜欢我拒绝哭着也要喜欢其实还是很多人不喜欢吃的我努力的尝了一下发现还真不是我的口味你们希望小五下一首歌是什么样的风格市场调查中国风粤语抒情都是抒情的放在摇滚抒情希望能写一首歌给五人的写跟歌迷的情感我努力尝试去试一下你们真的觉得我刚刚发的那组照片那个发型很丑吗在第四题是吗？不丑，我们彼此真的要那么真实吗？有点问候问候，不，真心的说特别帅，尤其中间那张完全歌曲风格一致。哎，我很了解猫的，我很了解猫的。这个大家觉得是什么？我觉得是这个，你们呢？哇，这个是什么？这个应该是我超凶的。可是应该是你打我啊猫咪真的会做出这样的表情吗它应该是抓的瞬间猫不太会做这个表情略略略你打我啊这个暗中观察还是我聪明吧他说打我告辞拜拜再拜拜